Hello，大家好，我是景初。今天呢，咱们来讲一讲有声书之中大家很容易出现的发音方面的问题因为之前听了大家的每一个这个直播课的作业发现大家在发音之中的问题还是比较多的。虽然我们之前说过，有声书的演播呢，对普通话的要求不是那么的高。不会要求我们跟播音员一样字正腔圆，但是也是需要我们把每个字都能够读得比较清楚。但是由于大家呢是各个地方来的很多人受各个地方的方言的影响，就很容易出现两个发音问题。其实你只需要把这两个发音问题解决了，那你的普通话就会比之前标准很多。那这两个发音问题是什么呢？第一个是调值，第二个是词语的重音格式。我们先来说一下词语的重音格式。那这个呢是大家很容易忽略的一个知识点，就是很多人不知道。比如说，如果我们把每个字的声韵调原原本本的不折不扣的读出来，语感上其实并不会自然，甚至感觉到很生硬，不像纯正的普通话所以说其中词语的轻重格式就是不可忽略的一个主要原因。你看比如说我们举一个例子中国两个字，如果我们完全按照每个字的声韵调原原本本的给它读出来，那就是中国。听起来是不是感觉到有些生硬感觉不是那么的自然？对，所以呢，我在读中国这个词的时候就没有去注重词语的轻重格式，所以会让你们感觉到不自然，会感觉到生硬。那好，我们先来说一下，那么究竟什么是词语的重音格式呢？我们首先要知道，普通话里面轻重音的表现是在词和句子里面。很多人知道句子里面会有轻重音的一些处理，但是很多人忽略了词语之中也有轻重音的处理，而且词语里面的轻重音它是最基本的，而且它其实是一个规范，就是大家只需要按照这个规范去记住去执行就可以了。这个也是我们今天主要讲的。那其实呢，相当于比如说我们的双音节词。什么叫双音节词呢？就是我们大多数看到的两个字的词，包括四音节词，比如说很多的四字成语，其实它都有一个固定的重音格式，但是很多人不知道所以呢就经常在词语的这个重音格式上去犯错误。大家只要知道了记住了大多时候我们就可以慢慢的改过来这个问题。那我们首先要知道，普通话里的轻重音它其实分为了4个等级。哪4个等级呢？就是大家记住了重音就是最重的重音，其次叫中音，再其次叫次轻音，最后一个叫最轻音。比如说双音节词也就是我们刚才说的两字词，大家记住，大多数都是什么样的一个重音格式呢？就是中重格式。什么叫做中重格式呢？这个其实说的就是我们读每个字的一个力度也就是读双音节词，也就是两个字词的一个力度要中重简单理解，比如说一个两字词，第一个字中等力度就可以了。但是第二个字呢，要比第一个字重一些，所以叫中重重肯定比中要稍微程度重一些。比如说我们举几个例子比如说瀑布、钓鱼、榜样，你看是不是我都把重音放在了第二个字上？对了，这个就是普通话里面双音节词它的一个重音格式的规范。但是很多人很多朋友，由于你方言之中的一些特点，那通常我们会把
重音放在第一个字，那这个对于我们来说，就相当于你唱歌里面的跑调，就不对了啊！而且这个意思的这个词语的意思呢，就会发生转变，别人听起来就很容易让别人误解。哎，他说的是哪个词儿呢？你看，比如说刚才这3个词，如果我们把重音放在第一个字上，大家听，那就变成这样。比如说，瀑布、钓鱼、榜样。哎，你看，其实啊，这个变化是很微妙的。但是大家如果仔细听，长期的去做视听练耳的练习，就知道，就能够听出来，这样其实是别扭的，其实是不对的。所以我们应该是瀑布、钓鱼、榜样。你看，重音放在第2个字上，听起来就会舒服很多。好，大家来跟着老师一起再读一下啊！我们可以前期慢一些读，尤其前期容易把重音放在第1个字上的朋友，一定要去慢读，因为这个其实并不是那么容易的改变啊。还是那句话，很多的语音上的问题是我们长年累月积累下来的这些坏毛病，所以呢，也不一定会马上的改变。但是只需要我们每一次在读的时候啊，甚至在录有声书的时候，看到了这样的两字词，我们去加以注意，慢慢的就会改变过来。好，老师带着大家一起读一下这3个词：瀑布、钓鱼、榜样。哎，好，我觉得这个对于大家来说应该是比较简单的。这个就是双音节词，也就是2个词最常用的一个重音格式，一个轻重格式。你比如说前2天我带我自己的一个学生啊，教他读朱自清的《荷塘月色》的时候，哎，他就出现了这样的一个问题啊。他怎么出现的呢？比如说，沿着荷塘，这是一条幽僻的路。他呢，每次读的时候，就把这个荷塘的这个双音节词的重音总是习惯性的放在第1个字上啊，不仅拉长了荷，还重读了荷，等于他把所有的重音都压在了荷字上，那这个就不对了啊！大家来听一下，如果把重音放在了荷字上，会变成什么样？那就变成了沿着荷塘，这是一条幽僻的路。哎，你看这样一个小小的差别，如果老师之前不跟大家讲，大家可能觉得他读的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按照刚才我们说到的轻重格式，词语的轻重格式啊，我们就能听出来，其实这样读是错误的，而且是别扭的。因为很多时候你能听出来了他的问题，你能听出来别扭，你才可能改变。尤其是在这方面容易出现错误的朋友啊，那这句话应该怎么读呢？不是沿着荷塘，是沿着荷塘，这是一条幽僻的路。你看我这句话读得很慢，但是如果读得很快的话，你还把重音放在第1个字上，那别人听的时候，你听众听的时候，他就容易听不懂啊，因为他没有看着文字，他就不知道你说的是哪个词，他就很难去想到啊，你说的是荷塘，就会容易让你的听众产生误解。为什么呢？因为重音决定了意思，大家一定要记住啊，这是一个重点，就是重音决定了意思。无论是在词语之中的轻重格式，还是未来我们会讲到的每句话里面的重音，它都决定了意思啊。所以重音决定意思，所以重音如果错误了，那意思就会发生转变。虽然有些转变是很微妙的，但是它也发生了转变，所以我们重音一定要非常的准确。好，那我们再来说，所有的双音节词，也就是所有的2字词，都需要中重格式吗？其实不是，我们刚才说了，只是大多数的双音节词是中重格式，但是呢，还有一些其他格式的。你比如说，还有重次轻格式。哎，大家从这个文字上去理解，你看2个字，第1个字是重，重是什么呢？最重的那个程度。次轻格式，
比那个轻就要稍微再轻一点，比中要更轻一点，对不对？你看，比如说哪些词呢？老师给大家举几个例子：艺术、手艺、娇气。大家能不能听得出来？比如说，你看荷塘、艺术，能不能听出区别？艺术的数字是不是读得很轻？所以我们刚才说了，是重次轻格式，就是第一个字要重一些，但是第二个字要读得很轻。艺术、手艺、娇气，你看对吧？对于我们这些刚刚接触这方面的朋友们来说，前期最重要的一定是视听练耳，就是你能听得出来老师读的这几个字是什么样的一个格式，这个对于大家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但是这里面老师强调一点，如果你发现老师我读的这些呢跟您读的是完全一样的，没有任何问题，那 OK， 这样的理论知识你只需要知道就可以了你不需要去深入的了解因为你已经做对了。好，老师再带着大家规范的读一下刚才说的这个三个词，就是重次轻格式的这三个词。比如说艺术、手艺、娇气，对，我相信大家应该都可以轻松的做到，对不对？那么除了重次轻格式，还有什么格式？还有一个格式叫重最轻格式。你看重次轻和重最轻，从表面上字面上去理解，大家应该很容易理解，对吧？那最轻肯定比次轻要更轻一点，那其实就是说这两个字的词最后一个字要轻读。比如说耳朵、妈妈、庄稼，你看是不是第二个字我们都进行了轻声轻读处理？所以你看很简单。好，老师再带着大家来一起读一下耳朵、妈妈、庄稼。对，这里面呢，老师再顺带的跟大家说一个小小的技巧未来呢，比如说我们一些普通话比较严重的，会有一些问题的这个学员同学们，那在你去私下里大量的去练词语的这个发音的时候，我们尽量要给自己加一个要求。什么要求呢？就是虽然我们练的是字音，虽然练的是一些基本功，但是也要加以一定的感情。你看老师刚才在读三个词的时候依然是加了一定的感情。你看比如说耳朵、妈妈、庄稼，这就叫做以情代声，就是老师先发出的情感再发出的声音。但是如果先发出声音再发出情感呢，就是这样：耳朵、妈妈、庄稼。你看这样听起来这声音就很白当然这个呢对于大家来说可能前期有一些难度，大家只需要知道就行了，尽力去做就是说有意识，我发音的时候，我每次发音的时候，不管我练的是字词还是句子还是文章还是有声书，都要先调动情感再去发声。好，刚才说的呢是双音节词，也就是两个字的词。那么还有什么词呢？还有三音节词。三音节词同样有一个轻重格式的规范。那大家要记住了，绝大多数的三个字的词的轻重格式都是什么呢？都是中、次轻、重。你看这个就很有意思。比如说给大家举几个例子：炊事员、西红柿、电视机。你看最后一个字一般是加重的第一个字是中等的一个程度，但是中间那个是轻的。你看炊事员、西红柿、电视机，看是不是很有意思？那除了中、次轻、重还有什么格式呢？还有中、重、最轻格式。比如说我们举几个例子我经常会跟大家说的
同学们，同学们，同学们，你看学字恰恰是最重的，同字稍微的中等的位置，门字是比较轻的。同学们，你看，再比如说胡萝卜，你看胡萝卜，对，大家有没有感受到这个词语轻重格式的魅力？所以你看有些词，有些这样的三音节词，如果你的重音格式发生了转变，那它这个词的意思就会发生转变。那有些同学可能就会问了，这些轻重格式需要我去背下来吗？不需要。老师给大家讲这节课的原因呢，就是让大家第一去对标自己有没有这方面的问题，无论是双音节词、三音节词，包括一会儿会讲到的四音节词，你都会去对标看看，你是不是每一个类型跟老师读的都一样？如果读的一样的话，这就相当于一个自测第一，你了解了有这样的一个理论知识；第二，你发现这方面我没有问题 ，OK， 那你就不需要去练了。但是如果有些朋友发现你有问题，那你就要先去明白你是哪个轻重格式容易出现问题，然后找相关的词语去大量的练习，慢慢的形成一个肌肉记忆，形成一种习惯，张口你就能读对就可以了，千万不要去背因为这些词呢其实都很简单。你看我们大多数人说的时候都是同学们，基本上重音格式都是对的我们这样去详细的讲，只是为了那些这方面可能会出现问题的朋友们更好的理解，更好的改变。那三音节词除了刚才说的两个，还有什么样的格式呢？其实还有一种格式叫做重最轻最轻。你看很有意思，它前后两个都是最轻。你比如说有哪些词呢？你看朋友们，你看朋友们，友们，后面两个这个加重的程度是差不多的，而且都很轻。朋友们，还有什么呢？还有比如说姑娘家，你看姑娘家，后面两个词都是比较轻的，但是第一个字是比较重的姑娘家。对，你看这个是三音节词的重音格式我相信大家应该学的都很快这些应该都是比较简单的。好，我们接着来说四音节词也就是四个字的词。四个字的词呢，它的轻重格式呢，大家一定要记住，主要有两种。哪两种呢？第一种是中次轻中重格式。中次轻中重格式。比如说高高兴兴，高高兴兴，高高兴兴，你看是不是中次轻中重？高高兴兴。然后还有什么呢？坑坑洼洼，坑坑洼洼。最后一个字是要稍微重一点的，坑坑洼洼。曲曲弯弯，你看曲曲弯弯，这个就是中次轻中重格式。好，我带着大家来读一下规范的读一下。我们前期呢，为了感受这样的重音格式呢，我们稍微的可以读慢一些把这个字拉开去读，这样我们更能够轻易的去感受到它每个字的一个加重的程度。好，我们来读一下。高高兴兴，坑坑洼洼，曲曲弯弯。好，我相信大家应该读的都没有问题。那这个是四个字的词的第一种的重音格式。另外一种呢是中次轻重最轻，是这样的一种格式。比如说外甥媳妇儿如意算盘，你看老师在读第一个词的时候加了一个儿化音，外甥媳妇儿，这个呢其实加和不加都可以。比如说不加的话，那就是外甥媳妇
如意算盘也可以啊，这个大家不要去纠结。好，我们规范的带大家再正式的读一下这两个词。最后一个中次轻重最轻格式啊，大家一起来读。外甥媳妇儿，如意算盘。哎，你看，我们如果把每一个词的重音格式按照它规范的要求读准确了，那这个对于我们来说就是你没有跑调，而且别人听起来就会觉得很清晰，就会马上的知道你在说什么。所以这个就是词语重音格式的一个重要性。对，那刚才说了这么多的轻重格式类型，如何去记忆呢？这个再次强调，大家没有必要死记硬背，而是慢慢的要熟悉而形成你的一种肌肉的记忆。而且呢，刚才说了，大多数人在这里面，在这个方面是不会出现什么问题的或者说你如果出现问题，可能也就是在某一个类别里面，你可能会有一些问题，定向的去训练和纠正就好了另外，无论是2字词还是3字词还是4个字的词，大多数都是第一种说的那个轻重格式，后面那些情况是比较少的，但是大家要了解。好，那下面呢，我们说第2个语音问题也是发音之中较为常见的问题，也是经常我们普通话经常说不准确，甚至跑调的一个主要的原因。大家都知道唱歌会跑调，而且是很难听的但是其实我们说话发声的时候也是有调值方面的要求的，但是依然由于各个地方方言的一些特色，那很多方言之中的调值的要求和普通话之中是不一样的，所以导致大家去说规范的普通话的时候，总会让别人感觉到有股腔调，有股怪味儿。那我们都知道这个有4个声调，对吧？阴阳赏去，也叫1声2声3声4声。大家在小学学拼音的时候呢，应该都学过，但是其实有很少人知道这4个声调发到标准是什么样的。老师先给大家示范一下，好不好？比如说啊这个字我们用4声去发，规范的4声去发，那就是啊啊啊啊。大家看很有意思，这个其实才是4个声调发到完全标准。所以大家未来如果去考普通话的等级的时候，读字词的时候，我们就要每个字都要读到这样的一个标准程度，你才能拿到高分。那我们分别来说一下这4个声调，为什么大家容易读不准，读不到位？问题究竟出在哪儿了呢？这个也是一个视听练耳的练习。比如说1声，大家看1声如果我们拼音的这个标音是不是就是一条横杠，对吧？所以它的发音轨迹也是一条直线。首先大家要注意，它是有一个过程的，它是一个直线，不是一个点。其次，前后它是平行过渡的，没有上下的起伏，也不是曲线过来，它是直线过来的。另外呢，1声整个声音的位置是相对比较高的位置，所以就是你看保持平稳，一条直线，然后有一个过程对，不要去抖动2声呢，它的发声轨迹是一个什么样的呢？还是我们拼音上那个标志，是一个斜杠从最底端到最上端一条斜的杠过来。那2声呢，大家特别容易犯的2个问题就是，第一个，这个斜杠的坡度不够。你看这个斜杠要足够的陡，也就是快速的从低处到高处。其次呢，就是最后的尾音一定要达到最高的那个位置，并且定住，那就是这样。你看迅速的拔声，然后到最后一个点一定要定住。但是很多人发不到最后那个高度点，那就是你看这就不到位，一定要发到最高那点看到这儿定住，这才是对的。那3声呢，是大家出现问题比较多的一个调值，因为它的发音轨迹呢，相对于前2个稍微复杂一点有点像耐克那个标志，一个对勾，从较低的一个位置，然后呢到最低点，再甩到最高点的一个过程。
但是很多人都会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你没有到达最低点就上去了，还有呢，就是最后没有到达那个最高点就结束了啊，所以一定不能半途而废。我们一定要把这个过程发到位。大家可以用手边画这个对勾，边去发这个音。大家一起来发，那就是啊。你看，有一个到底再往上走的一个过程啊。对，这个才叫到位。那四声呢就很简单了，它跟二声相反啊，但是一定要注意，它一定要干净利索，是从最高点快速的下来，那就是啊。你看啊，非常的干净利索，而且从最高点落到底下啊，哎，很好。那下面呢，老师带大家练一组的词语，也是这次课的一个小小的作业。大家一方面去想一下这些词语的重音格式都是什么，另一方面去练习一下每个字的调值，看看你能不能发到位啊。这也是一个模仿训练，也是一个视听练耳的训练。好，老师最后给大家读一下：讨论、交流、讲话、说话、吵架、争吵、勉励、告诫、戏言、沟通、切磋、争论、研究、辩解、坦言、喧哗、嚷嚷、喊叫、呼唤、讥讽、咒骂、谩骂、说话、谈话、讲话、叙述、陈述、复述、申述。哎，你看啊，很多同学可能会问，我平时在读文章的时候，或者未来去录有声书的时候，需要把每个词读到这么的夸张标准吗？其实没必要的。我们只是说在读字词的时候，你夸张式练习，你才知道哦，原来读到这儿啊才是到位的。等你字词都读得没有问题了，你再放回到文章之中去读，你就能够快速的读到位，又能自然又能到位。好，那我们这节课啊就到这里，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去听啊，吸收消化，并且认真的完成作业啊。我们下节课见。